元人，1979年10月5日出生，中国内地影视女演员、模特。1996年，高圆圆被广告公司发掘，随后拍摄大量的商业广告，在广告圈中崭露头。1997年，主演了个人首部大银幕作品《爱情麻辣烫》，从此开始了她的演艺生涯。2003年，凭借古装武侠爱情剧《倚天屠龙记》受到广泛关注。2005年，因在剧情片《青红》中饰演女主人公，青红入围戛纳电影节最佳女主角奖。2006年，凭借喜剧动作片《宝贝计划》入围百花奖最佳女演员提名。2007年，因在爱情电影《男才女貌》中饰演聋哑幼师秦小优，获得第11届电影表演艺术学会奖新人奖。2008年到2009年拍摄电影《南京》，南京该片获圣塞巴斯蒂安国际电影节最佳电影金贝克奖。2011年凭借电影《单身男女》提名第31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女主角，华语电影传媒大奖观众票选最受瞩目女演员。2012年主演影片《搜索》，因其精彩表现被冠以女神称号。2013年高圆圆主演的当代都市情感剧《咱们结婚吧》取得了同时段电视剧收视冠军，而其亦获得第18届北京影视春燕奖最佳女主角奖。2014年凭借爱情电影《一生一世》入围第6届澳门国际电影节最佳女主角。2015年获得第52届韩国电影大钟奖最佳海外女演员奖。2017年主演警匪电影《风林火山》，2014年6月5日与演员赵又廷在北京领证结婚，清明节回乡扫墓，高圆圆带着老公赵又廷回乡祭祖并宴请亲友。据了解，高圆圆的祖籍是河北省唐山市丰润区，回到故乡后，高圆圆不光大方与乡亲合影拍照，